大家好，杰夫。大家应该看到我今天开场场地不太一样，因为我毕竟这次来台南拍这个18轻的桌球国手选拔赛，所以我在网络上找了三天三夜。那看了一下照片呢，我个人蛮喜欢这种工业风的风格。它是水泥的这种喷水膜的墙面，加上它的灯的那个管线是外露的，不错，隔音很好。然后早上起来之后，其实采光相当好。那这间饭店叫游丝旅，昨天晚上睡了一晚，感觉自己像一个贾文清，住起来还算舒适。以这种价位 ，CP 值蛮高的，可以分享给各位。总之呢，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今天第三天的比赛，我们立马赶快带大家去看，我们走。这次台南18岁以下的这个青少年国手选拔赛啊，看现场大概来了500-600位选手，从9月4号一路比到9月10号，一共7天的比赛，前面4天是男生，后面3天是女生。那我想请问一下叶教练，到底什么样的资格可以参加这次的比赛？就是他们在国小组的少年国手12岁的有取得前16，就可以直接打18轻。那再来就是他们的全中运、自由杯、国语日报杯这三大赛里面，如果在团体里面取得成绩，他们也会按照比例来给青少年国手的资格跟名额。再来还有当选15轻的国手呢，他们也是有这个资格来可以参加18轻。那最重要最后就是特殊打法，特殊打法呢就是直拍跟削球，他们要提前进去桌球协会里面提报之后审核过了，他们也可以来打18岁青少年国手的选拔。了解。那我看这个18岁这个选拔赛有分2次，这次是第二次。那请问第一次跟第二次是差异在哪边？第一次呢，他是选亚青的锦标赛，对，可以参加的选手是4位，所以取前4名，代表台湾去参加。是第二次呢，他是4轻，世界的，对，4个名额，4轻就包含欧洲啊、亚洲啊。全部加起来的国家一起比赛 ，OK， 感觉很刺激哦，强度非常之大。今天等于是18岁以下所有的精英猛将，台币战。没有台币战士，全部都下来了。再来最后一个问题是，我今年选上了，明年是不是要重选，还是我终身拥有这个资格？今年选上的话呢，只要在18岁以下，我还可以再打，但不代表我上了这个名次，我的名次就一直在这里，重新洗牌，再重打，然后你会站在比赛的种子签。好，感谢我们叶教练这么详细的解说。叶教练今天也带小朋友下来比赛，紧张吗？紧张，因为呢强度很高，张力很大。好啊，那我们希望你的选手可以顺利的晋级，就算没晋级，我们也有非常非常多的收获。我们再次感谢我们的教练，走。我们既然来到这个比赛现场呢，除了拍这些比赛精彩的画面给大家之外呢，我会陆续找一些今天正要比赛的选手，让他们放松一下心情，给他们一点娱乐，稍微访问一下他们有没有心目中比较有压力的对手，甚至他是哪个学校，我们都让大家知道。好，我们话不多说，我们请到第一位来。你好，我是杰夫，怎么称呼？代表哪个学校？内湖高中，张焕琪。杨博翔，东山高中。对，海山国中，邱立成。我是永丰高中，林鸿生。我是林俊杰，就读海山高中国中部。我叫黄
凯毅，黄凯毅什么学校？长隆中学。练了几年的球？九年了，也是几乎天天练。对，从国小三年级娱乐营，然后摸一摸摸一摸，到国二才来到台南，然后做比较专业的训练。我从小二开始练，练到现在高级，升高二。好，那在现场呢，你有没有比较敬佩的选手？我吧，自己最欣赏我自己。很好，就喜欢这种有自信的选手。林靖杰，喜欢他的气势，叫起来很凶，很凶猛，对不对？是。高成瑞，他的态度不管怎么样都不会放弃。辜崇彦，就每个选手都有看，所以你会针对 每一个选手都稍微看一点，知道他们的强项跟弱项，去分析跟做一个心理建设跟准备。嗯，哦，这算一个蛮会做功课的选手的概念。公益心，然后理性又，等于是你的一个目标，是不是？他们都属于比你大就对了，是不是？那我们今天访问到这边，谢谢，谢谢。怎么称呼？什么学校？长隆中学邱炳瑞，谭兆廷，孤城高中，郭展迪，东山高中，高雄中学，欧秀全，松山加上冯一新。你练多久球？五年级开始练，练到现在要升高一，四年，打到现在国升国三，三年级，练到现在几年级？高一，个礼拜练六天，六七，真的很硬哦。差不多十年，二年级吧，打到现在。那你对自己有成人国手的目标吗？有啊，我选上两次。成人国手是什么感觉？里面都是老人，所以里面高手如云。对啊，在比赛过程当中，有没有你可敬的对手？嗯，还是都没有放在眼里。都没有放在眼里。年轻人终究还是年轻人啊，太冲动了。很好，我们就是要这种选手的气势。林靖杰，小的还可以，小的还可以，而且跑很快，脚步很好，球的质量也够。他也是吗？冯一新，欣赏他哪一点？漏两点。就是正手很大力，很凶。冯一新吧，两面都很好。我说他正反手都很好，反攻也很好，都算特色就对了。脚步也好，这样看起来比较看不出破绽的对手，就对。就是讲个刚刚输的这样。对，唯一的办法就是等他从厕所出来的时候把他绊倒。没有没有，梁正威或是彭子，梁正威就是正手拉球质量很高，命中率很高，不会就是认失误。彭子反手很实，李希佑选手就是打球很潇洒，潇洒打，但是潇洒的都会进。冯一新、高成瑞吧，高成瑞啊，挥拍跟脚步速度很快啊。黄彦哲、冯一新啊，很厉害、啊，并不是长得比较帅，也长得帅，也长得帅，球技又厉害。球技又厉害。好，那我们今天感谢你。